全球的加息脚步已经靠近，股票市场也遭遇着剧烈动荡，但是不断的加息似乎很难阻挡高物价高通胀的投资环境。在加息和高于预期的通胀的双重夹击下，股市和债市携手下跌，越来越多的投资者开始把目光移向另一古老的投资产品，即2022年以来呈现强劲上涨势头的大宗商品，诸如黄金和白银等贵金属。欢迎大家收看本期 Go Markets 独家解读。黄金和白银是一对好朋友，白银价格经常跟随黄金价格进行波动，所以两者之间的相关性非常之高。因此金银比是大宗商品交易者非常关注的指标之一。金银比顾名思义，指的是购买一盎司黄金需要多少盎司的白银。如果黄金的价格上涨快于白银，那么金银比的比率就是上升，反之如果白银价格上涨快于黄金，那么这一比率就会下降。就目前的市场来看，白银的表现继续逊于黄金，金银比是83盎司的白银相当于一盎司的黄金，这个比例在历史结果来看处于一个很高的水平。在过去的一年多里，金价一直保持在1675美元以上，而白银却从30美元的高点暴跌到22美元附近，跌幅达到 26%。 许多交易员用金银比来衡量黄金和白银的价格，在市场恐慌加剧的时候，两者都能起到对冲风险的作用。虽然相比白银，黄金更具有长期储存价值，但在全球市场极度恐慌或充满不确定性的时候，白银的反应往往更为激进。在恐慌达到顶峰时，按百分比计算，银价上涨的速度通常会比金价快得多。目前来看，美国的通货膨胀仍令人担忧，美联储连续大幅加息的压力将难以缓解，从而刺激美元走强。若美国的 CPI 数据控制得当，美联储暂停九月继续加息的可能性提升，可能令美元遭受一定的抛售，则会利好黄金走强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大家如果想获取详细的文字报告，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。在澳洲的朋友也可以直接拨打我们的电话03-8658-0602。喜欢我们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收藏并关注我们的频道。下期节目再见。